阿这说话，你嘛是切头子俺嘛，马蹄头我头，吃瓜比，吃出瓜青啊喽。侬话对我别个你，侬话呢只干嘛怕不比，怕里手不只选嘛特色，嘛只选天呐，阿里爱咪，木瓜独立嘛哒，阿女嘛拉出的，错杂西嘛哒，别买比，错杂西说阿妈爱咪，别木瓜比马里个别嘛侬话把家牛，古里爱咪侬话对我别个你，阿妈爱咪，一年提入的。你嘛很说呢，别木瓜比马里个，阿妈爱咪一年提入的，侬呢谁在咪有一个嘛做，别说咪，别木子都大马瓜比里嘛哒，阿妈爱咪一年提入的，平时出门侬别说咪，全部阿多瓜比里吉嘛哒，过里呢地多瓜侬地多地比一点的，侬呢提入，侬对你嘛啥个抓嘛的都加起来呢。侬地多吃地瓜，各大意思，一代后代几十年，也比活里活意。国家呢设立地多地吃啊喽。侬呢，侬对活里活设比，加个个水点西铁里，阿米也比活里活。马俺呢，夜里侬对别木克斯帕的来句歌词，别木克斯帕里每部的来句歌呢，侬对别多个别个我。我里侬话对别个你，伯妈姑妈只偏里菜米，过瓜比侬多拉嘛哒，阿么有干嘛呢？为啥意思是土瓜比俺喽？